哎，婆婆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哎呀，这电扇太老了，昨天晚上不知怎么突然不转了，我看能不能修修。哎呀，那咱再买一台不就行了？再买一台啊，浪费那钱干嘛？再说呀，这电扇是你公公在世的时候买的，别看它老了，修修还能用。可是婆婆，这风扇就算修好了，你看它都这么旧了，还是再换一台吧。你说的对，不修了，走，下地去。哎，走。留下感动，谁能无奈？爱恨交错，不停的轮回。相聚分离，有谁心痛？多少无奈藏在心中。花谢花开，春去秋来，我怕等不到你的爱。又是雪花飘落的季节，谁能看清我？哦，婆婆，哎，我突然想起来呀，家里的灶上还烧着水呢，我得回去把火给灭了。好，去吧。哎哎。这孩子毛毛躁躁。谁还在意我流下的泪？如果爱要让人心坠落在这世界。小雪，哎，你到哪去了？婆婆，你看，这是，哎呀，你那台风扇不是坏了吗？我想着啊，你又吹不了空调，你这个天这么热又离不了电扇，我呀就给你买了台新的空调扇。哦，怎么样？好吧，小雪，谢谢你了啊。没事，那婆婆你休息会儿，我去做饭啊。哎。春去秋来，我怕等不到你的来，婆婆，哎，哎，小雪，那台旧电风扇去哪了？哦，那台风扇呀？这里是小雪家吗？哎，是的，哎，这里。哎，小雪啊，这又是买的什么东西？哎呀，婆婆，你看你的电风扇啊。是啊，婶子，你不知道你儿媳妇啊，为了修这个电风扇跑了多少地方？如果爱要让人心碎，我的心已慢慢化。老板，你看一下你这里能修这台电扇吗？修是能修，但是这台修的价格跟买新的一样啊。哎呀，能修就行。这风扇呀，还是我公公在世的时候给我婆婆买的，我婆婆一直没舍得丢。我这不跑了好多地方，都没人能修。那包在我身上，我指定能给你修好了。哎，那麻烦老板了。行，那你留个地址，等修好了我给你送过去。哎，行，谢谢老板啊。哎。行了，小雪，东西给你送到了，我先回去了。哎，辛苦老板了啊。哎呀，婆婆啊，这台电扇对你的重要性，我怎么可能不知道？所以啊，我找人把它给修好了。那你还买了空调扇？这个风扇虽然修好了呀，但是太旧了，用着呀还是挺危险的。所以啊，我就给你买了个新的。以后啊，你就用那台新的，这台旧的呀，我也给你放床头，留个念想。你这孩子，哎呀，婆婆，那咱去试试呗。哎，走。哎呀，修好了。哎呀，真好。